哎呀妈，这是啥玩意？哎呀，来来来来！哎呀，哦，过来过来过来！哎，来到家了，来来来，进来吧。哎，哎呀，你说这一天到晚去城里货没进上，你说半路遇到老太太卖狗，这狗这瞅挺可怜。得，50块钱收就收了吧。猫猫狗一口，赶紧给它整口水喝吧。哎，哎呀，真是让给渴的，这老冻的水10多天没刷了，兑回口喝喝吧啊！哎呀，这喝吧就别客气了，到我这儿来了，准能吃的香的，喝的辣的啊，不至于那么可怜。来，我给你安排点，来吧啊，就别客气了啊。过了吧，待着别动啊，我给你安排点硬货，别说你了，我都饿完了。哎，鸡脖，哎呀搂吧，哎这家给我饿鸡脑，哎呀这脖子呀瞅着不赖，这玩意儿，哎没毛病，你说这家骨头我吃了啊，这家别给你卡着了，给你点肉，嗯，哎呀，这肉给你整点，来吃吃吧。哎，这玩意我都不舍得吃，都给你了，你说对你好不好？得，这点我照顾。等着啊，我这鸡肉我给你安排上。哎，我先搂杯宝哥吧，喝口宝哥吧。对呀。哎呀。赶紧拿个鸡头吧！呀，这鸡头啥情况是？哎呀，嚯，那瞅着是真没毛病。哎，哎呀，搂一个，我看看，我再捏开。哎呀，没毛病，你看，把这点给他。哎呀，我把鸡腿搂了。哎呀。油也得了，你烤糊了，知道吧？来吃吧。哎，这香香吗？这平常没吃过这玩意儿吧？我再给你安排上啊。得，给他整点硬货，给他搂个鸡肝。哎呀，嚯，这家。哎，哎呀，那家真鲜亮，没毛病。我先替你搂一口吧。饿完了都，哎呀，都给你了，来炫吧啊！哎呀妈呀，啥给饿的，在我这儿啊，能吃的香的，喝点辣的啊！哎呀，挺上神儿呀，一身排骨，这瘦成这样呢，给你起个名吧，叫胖胖行吗？胖胖胖呢？得，就胖胖吧。